好，有一粒 marbles 呢，然后它 move along a straight line，然后经过 O，它的 velocity 的 function 它直接给你 2t 出来减6t 减6，然后when t 等于2的 velocity 是多少？你直接把2放进去就可以了啦。So 你把2放进去的时候，它就 2t 22 square 减62减6，然后你拿了减10，所以 t 等于2的时候，它 velocity 是减10。然后 find the acceleration when v 等于14。So 我们要知道呢，acceleration 呢是 dv dt，OK，、okay, 你 differentiate 它，so 它就会变成了4t 减6。4t 减6的话呢，我要找它 v 等于14的时候，acceleration 是多少？这样我的这个方向是 in t 嘛，所以我要找我的 v 等于14的时候，它 t 等于多少？所以我14放进去这一边里面，这一个放进这一个里面。然后呢，它就有14等于 2t square 减 6t 减 6，然后我把这个搬过来，然后它就会变成那一个 2t square 减 6t 减20等于0，然后再除以2，它就会变成 t square 减 3t 减10等于0，然后再开括弧，然后250减加，所以我的 t 等于减 2t 等于5，t 等于减2我 rejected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 t 是大过0的。OK，我们 time 已经是大过零了，所以我的 t 等于五，所以我把 t 等于五放进这个4t 减6里面，所以它就会变成45减6，然后就20减6，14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答案了。